记得以前人们是怎么谴责游戏的吗？你成绩不好是打游戏打的，极端暴力是游戏教坏的，出了问题大家第一时间怪罪的永远是游戏，可他们从来不会去问沉迷游戏背后的原因是什么，为什么会有人走向极端，没有人真正关心我们的心理状态，也没有人愿意花时间去了解我们真正需要什么，因为我们这些臭打游戏的，在这些人的眼中就是社会的边缘人，是最容易被贴上标签，被归类成为问题群体的一类人。他们以前觉得我们不能也不会反抗，所以游戏玩家就成了最方便的替罪羊。现在虽然我们已经长大了，有了一定的话语权，可又有一群人觉得游戏玩家好欺负，对我们下手，并且已经造成了一些实质上的伤害。最近 Steam 平台因为支付巨头 Mastercard 和 Visa 的要求，下架了大量绅士游戏。可能很多人会说，这些游戏我也不玩，本来就上不了台面，下了就下了嘛。但是你有没有想过，今天他们能因为内容不当下架这些小众游戏，明天就能以同样的理由去动剑心，去动尼尔机械纪元，而后天你说不定连 GTA 都玩不到了。表面上看上去和你没有什么关系，但这其实是一个更深层次的问题，那就是我们是不是还拥有支配自己娱乐选择的权利？我辛辛苦苦赚来的钱，难道不应该由我自己决定怎么花吗？这是你的钱还是我的钱啊？我们抱怨的不是下架了什么内容，而是支付渠道公司就这样随意逼迫平台下架游戏的这个动作本身就是不合理的。这件事情在网上发酵之后，一个叫做 Collective Shout 的澳洲激进女权组织竟然在事后公开宣称对此事负责，并且高调宣布这是他们的一次伟大胜利。他们在事后还在社交网络上用极其恶毒的言语去嘲讽、去攻击，骂的实在是非常难听。在这里我就不重复了。这帮人嘴上说是为了保护弱势群体，实际上不过是在拿正义做生意。他们制造恐慌，操控舆论来换取政治影响力。好家伙，这是 SBI 后继有人啊！今天的我们这期节目就来聊一聊 Steam 这一无奈之举背后的原因，这个极端组织以前闹的各种笑话，以及玩家们已经采取了哪些行动。大家好，欢迎来到第9频道，我是老九，在这里我们一起剖析第9艺术的真谛。Steam 作为一家私人公司，一直以来都被视为游戏行业中的一片净土。你从我这个频道的第1期视频叫做为什么 Steam 的垄断是一件好事，就能看出来我对 Steam 这个平台的认可。这个平台的评分机制公开透明，让玩家有了一个真正能够发表自己意见的渠道。这种自由氛围某种程度上是得益于 Steam 没有上市的原因，它不需要向股东交代 KPI， 更不需要随时看着华尔街的脸色行事。而他们的 CEO Gabe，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G 胖，更是以不差钱、佛系管理著称。他给人的印象从来不像那些冷酷无情的游戏大厂 CEO， 而更像是一个懂玩家、懂游戏、愿意为游戏创造空间的人。但是现在这片净土也正在遭受前所未有的外来威胁。在过去，如果有游戏因为违反了 Steam 的规定而被下架，通常会伴随着开发者账号的封禁，那意味着这款游戏在 Steam 眼里是有问题的，是 Steam 平台根据自身制定的规则主动做出的处理。但是这一次的下架却截然不同，那些被下架的游戏不仅没有导致开发者被封号，反而 Valve 还额外给了他们一笔商店积分，用于抵扣他们下次上架游戏时的发布费用，也就是那$100的入场券。这其实很不寻常，甚至可以说是一种道歉式下架。它透露出一个信号，那就是 Steam 并不愿意做出这样的决定，只是不得不这么做。可是 Steam 为什么还要这么做呢？因为 Visa、Mastercard 这样的国际金融巨头以保护品牌为理由，强制 Steam 下架了这些游戏。Steam 如果不配合，那么他们就将终止与 Steam 的合作。这些支付公司不喜欢这些内容，他们正在以道德守门人的姿态审查干预 Steam 这个平台。他们不用和玩家对话，也不用和开发者协商，但他们却可以直接掐死资金的通道，让你无法收款、无法交易。换句话说， Steam 并不是主动出击的审查者，而是被金融系统拴住手脚的受害者。一个平台是否开放、是否自由，已经不再由平台自己说了算了。在
在我看来，这些支付公司一定会得寸进尺，因为他们背后站着一群容不得不同声音的极端组织。这些人之所以叫得响亮，不是因为他们代表了大多数人的意见，而是因为他们最擅长用大嗓门来争夺权力、道德绑架、操控舆论。而真正沉默的大多数，往往反应没有他们快，声音没有他们大。被他们操控的这些支付平台，其实是金融领域的基础设施，就像是你们家的自来水闸或者是电闸一样。你能想象，如果在现实生活中有一个人因为跟你在观念上的不同，就把你们家的水电全部给断掉，是一种什么样的场景吗？事实证明，这些极端组织他们不会适可而止，只会蹬鼻子上脸。你今天让一步，明天他就吵吵着要你让2步，而这才是最令人担忧的地方。这个叫做 Collective Shout 的极端组织，可以说是 Sweet Baby Inc 之后又一群打着正义旗号横行游戏圈的恶徒。他们表面上自称自己是要为弱势群体发声，是道德先锋，实际上却是一个惯用舆论施压、道德绑架和断章取义手段的激进团体。他们过往的历史也是劣迹斑斑，争议不断。早在2018年，他们就曾经试图推动澳大利亚政府全面封杀互动故事游戏《底特律：成为人类》。他们声称家庭暴力在这个国家是一个严重的问题，绝不应该被视为一种娱乐形式。索尼居然允许这种污秽的东西发行，实在可耻。我们呼吁澳大利亚政府采取立场，禁止这类游戏在我们的土地上销售。真的，很多人听到这儿可能都要笑了，这完全就是断章取义、恶意误读。玩过底特律变人的玩家都知道，游戏里玩家扮演的角色正是家庭暴力环境中奋起反抗、保护弱小、逃出噩梦的受害者，而非施暴者。这么一个反抗压迫、呼吁自由的剧情节点，正是这款游戏打动了无数玩家的原因之一。而 Collective Shout 却连游戏都没玩过，就凭借着几张截图、一段剪辑片段，就敢在媒体面前大放厥词，歪曲事实，抹黑游戏，把本该引发思考的作品打成美化家庭暴力的工具。这根本就不是为了社会正义，而是为了炒作，为了话语权，为了政治资本。我们再往前看啊，在2014年，他们就曾经掀起另一场令人广泛讨论的争议。他们呼吁澳大利亚全面禁止 GTA 5的销售，并宣称这是一款鼓励玩家残杀女性的游戏。这种说法听起来骇人听闻，但是只要你真正玩过 GTA， 你就会知道，这又是一次彻头彻尾的舆论操控。GTA 系列从来就不是一款性别针对型的游戏，游戏中的暴力、黑色幽默、荒诞剧情，面向的永远是对整个美国社会体系的讽刺与批判，不分性别，不分身份。你可以攻击男性 NPC， 也可以帮助女性角色，这完全由玩家自己决定。但是Collective Shout 从来不在意这些细节，因为他们要的不是事实，而是情绪，是舆论，是我们正在对抗邪恶游戏的这种道德优越感。这类组织最大的危险之处就在于，他们从不真正了解游戏，只凭道德口号和夸张的情绪渲染去压制创作者的创作空间。他们不与玩家沟通，也从来不是游戏行业的一部分，却试图控制整个行业的价值标准。他们对艺术创作毫无尊重，只在乎自己能不能借着反游戏的浪潮捞到曝光，换到资源，积累政治能量。而一旦他们成功一次，他们就会变本加厉，得寸进尺。从 GTA 5到底特律，到现在 Steam 的下架风波，他们从来不是要让游戏或者任何人变好，而是要给人们强行灌输他们那套极端的价值观，好让自己从中获利。他们根本就不像他们口中所声称的那样大义凛然，根本就是一群伪君子。Later， 早在2020年 Collective Shout 曾经公开表达对法国电影 Cuties 的支持，尽管该片因为涉及未成年角色的不当穿着和舞蹈设定而在全球范围内引发了热议。当时许多观众都质疑这部电影打着批判早熟现象的旗号，反而呈现出过多引人不适的镜头。但是 Collective Shout 却反其道而行之，强调导演拥有艺术表达的自由，并且批判外界的质疑是所谓的反应过度。然而到了今天，面对游戏这种完全虚构的作品时，这个组织却突然180度大转弯。哪怕角色仅仅只是虚拟的动画形象，剧情纯属虚构，只要他们在主观上认定了作品的不妥当，就会开始发起舆论施压，同时胁迫支付机构要求平台下架内容，中断开发者的收入渠道。对使用真人出演的现实影片中存在的争议桥段，可以是包容理解；对虚
构角色却大加指责，要求封锁。这种标准的前后不一，暴露出他们并不是像他们所声称的那样是要去保护弱势群体，而是为了提高影响力，为了赚钱才采取的一种针对特定文化作品的选择性打压行为。玩这类游戏的往往都是弱势群体，他们这是看准了这类群体的弱点，从而进行的精准打击。这些组织的影响早已不止游戏圈，而是逐步渗透进漫画、影视乃至整个创意产业的核心。在这些极端组织的持续游说和舆论操纵下， Visa 和 Mastercard 这两大支付巨头也早已将黑手伸向了日本的漫画和动漫产业，借助自身在全球支付市场中的垄断地位，开始主动实行内容审查，不再仅仅只是提供作为支付工具的中立服务，而是以道德审判者的姿态干预创作者和消费者之间的交易。他们完全不管这些作品已经按照所在国的法律进行了分级和审查，依然一刀切的封禁某些内容的支付功能，实质上剥夺了消费者的选择权，也变相限制了创作者的生存空间。不过现在看起来 Collective Shout 前几天的胜利宣言未免发布的有点太早了。就在不久前的7月22号，日本公正交易委员会终于出手，针对 Visa 涉嫌违反反垄断法展开了调查。长期以来坚持反对这种打压创作自由现象的山田太郎，最近也在日本参议院的选举中成功当选。而这些极端组织的 X 账号下面也充满了广大网友对他们的声讨，各路大 V 也都团结了起来，一起上阵。种种这一切动向都说明人们开始认真对待这个问题，而这一切的起点可以说是完全来自玩家群体的觉醒与反击。我在开头就说过，在这些组织眼中，玩家往往是最方便的替罪羊，但是最讽刺的是，最终却还是我们这些被贬低、被利用、被误解的游戏玩家，让这件事情被放大、被关注，并很有可能推动法律层面的改变。The next day， 一向以二次元老宅自居的马斯克，前脚刚发布名为 Annie 的 AI 聊天伴侣，后脚就被美国的极端组织盯上了，指控他的 AI 形象看起来不够成熟。这些组织就像以前楼道里贴满的那种牛皮癣广告，怎么撕都撕不完。而就在 Mastercard 与 Visa 的下架风波愈演愈烈之际，马斯克发文宣布是时候推出 X 支付了。不知道他是不是在开玩笑啊？但是如果能给已经近乎垄断的市场注入竞争的种子，那对于我们消费者来说一定是一件好事。这场围绕文化自由与金融权利的斗争远未结束，但有一点毋庸置疑，那就是玩家的力量不可小觑。正是我们这群热爱、坚持、不断发声的玩家，才让问题被社会大众关注，让所有人的未来都有了更多的选择。Anyways， 欢迎收看地主频道，感谢大家的陪伴。如果你也有对 Collective Shouts 的看法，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也不要忘了订阅、关注、点赞、收藏。我们下期见 ，Peace。这特好 I don't give a damn。我天，我觉得我是帮你省了100万，天哪，特好特好，你看你自己看。